下来就查那边安排把他小孩子给发掉。好，可以。是这样的，我们在大街上发廊，然后引起的哄抢完全就没有了秩序，当时就混乱成一团，有的孩子甚至扒车，直接扒车上面了，场面完全失控了。正好碰到两个塔利班巡逻，他们得知后主动要求帮助我们发廊。大家好，我现在在阿富汗首都喀布尔，现在是在一家馕店，土布尔馕，等一下去给这边的有需要的小哥大帮送的，还是挺怪的。Yes， 五个一个袋子。到第二家烤馕店，现在的话秩序会好很多。 Thank you。